去等于 when。好，同学一样的道理哦。题目那个 It is the time when we are going to meet， 可不可以把 the time 省略掉？那一句可不可以省略掉？可以 ，the time 打括号。It is when we are going to meet. It is when we are going to meet. 关复马上变名词子句了，关系副词子句马上变名词子句，这样讲够清楚吗？够清楚哈。好，再来要22题。That is the year， 就是那一年。That's the year when Bob was born. Bob 就是那一年生的啊，同学。That is the year 什么 which 啊？告诉我，同学，年份要用什么？一样的概念哦，同学，确切的时间，我约你3点20，你要给我用 at， 对不对？年代呢？年份呢 ？on 就有趣咯，亲爱的，时间跟空间又不一样咯。确切的时间用 at， 对不对？in 加一段什么？不确切的啊，不确切就是有延展性的，对不对？来，同学，我说，听我造例句哦。我说我在1995年，你说还没出生是不是？去过日本，你知不知道我在什么时候去的？1995年有12个月，你知道我哪个月去的？不知道。请问你这种时间有没有持续性？有，它没办法确切，它就没有办法用 at， 这样懂吗 ？OK， 所以 in 哪一年啊 ？This is the year in which。你刚刚讲 in 1995 in 加一段有延展性的时间，对不对？22题 That is the year in which Bob was born。刚刚一个台词回答我 on， 你告诉我什么时候时间会用 on？ 什么时候用 on？ 特定的日期，比如说 I will meet you on Friday。I will meet you on Friday morning。特定的，被特定住，我们就用 on， 这样懂吗？有延长性、延展性的用 in， 确切的用 at， 这样很清楚了哈。好，再来，这是21、22、23，跳过去24。It was the day when his friend held， 圈起来 held 是谁的过去式 ？held 圈起来。Party 对，很好。Party 圈起来拉一条线 ，hold a party， held held， 举办派对用 hold。有没有人可以给我一个更口语的？老外有时候办派对不用 held， 那实在是 hold 实在太正式了。I will， 比如说我儿子要满2岁了 ，I will throw him a birthday party。throw 叫什么？丢，也可以翻成举办哦。举办什么东西？举办派对，写下来。举办派对，举办可以用 throw 的本意叫丢，对不对 ？throw。好，再来。It was the day， 告诉我24题答案填什么？24题答案填。对不对 ？The day 都出来，对不对 ？On which 很好 ，on which。我要告诉你的是，不要以为答案只有 in which、at which， 你要看前面的先行词。前面的先行词是 at 一段确切的时间，还是延展性的时间，还是特定的时间？所以有 in which、at which、on which。我想问一下你的20、22跟24、22、24 3个介系词都对的，请你举手。3个介系词都对的。一只，好，很好，哎呦，这家伙程度还不错哦。好，再来，我们看一下，我们跳过哪一题吗？没有，对不对？好，最后我们看一下26。好 ，Her bag is so heavy. Her bag is so heavy. We are all amazed. 画底线，各自要背哦。Amazed. 同学，它加了 ed， 它跟情绪有关。你告诉老师，加了 ed 跟情绪有关，是令人还是感到？这个班我是不是有上过？两周前还是1周前，我是不是特别花时间讲？情绪加 ed 是感到还是令人？感到。人产生情绪是主动还是被动的？被动的。你不会无缘无故产生情绪，你情绪一定是被引发的，对不对？情绪加 ed 一定是被动的 ，amazed。对，你背定一下，倒很好啊 ，amazed。所以要翻成怎么样？感到惊奇的。我跟你讲哦，同学，这个字啊。英文有分哦，英文很细致哦。感到惊讶的这个字是一个 positive word。我暑假衔接有上什么叫 positive？positive， 打小孩 positive， 正面的单字。
同学，这个是一个好的单字。比如说，你拿第一次段考考卷回家，对不对？你妈打开英文98 ，amazed， 感到讶异的，对不对？打开28是不会用 amazed 的，打开应该会用 furious， 暴怒之类的，有没有？同学 ，amazed 感到惊讶、感到讶异的，这是一个 positive word， 它只能用在正面的状况。OK，amazed，amazed， 好。So 继续往下看咯。Her bag is so heavy, we are all amazed at the thing which she brought. She has brought. 她包包很重，我们对于她所带的东西都感到很压抑。同学，我把2个人画了底线，我这一次画的已经不是介系词加关代了，对不对？你告诉我画了谁？我画了先行词加关代，对不对？我只能换1个字，你帮我填好不好？它是一格啦，它那个格子有点就是跑掉了，它只有1个字，你帮我填。26跟27跟你填，它只有1格。我还在看你的答案哦，我要下去看你的答案哦。很害羞吗？你有吗？你没有吧？没有羞耻心，干嘛这样讲同学？2题哦，26、27哦。27，所以，嘘，不要跟他讲。吼什么？亲爱的，这种东西你要打 pass 跟我讲就好了啊。没有啦，开玩笑 ，I don't care。谢谢你哦，谢谢你哦。哎，不要这样子好不好？对老人好一点可以吗？要扶老太太过马路好不好？18啊。我刚才猜你是加3，自己真的是很缺德哎。他做的，哪有？我退学费不上了，不然。我觉得什么？会死吗？不会啊。好啦好啦，会举跟再来都可以啊。吼，挑老师毛病这么严格啊，挑自己的嘞啊，青菜啦，是不是？我怎样？怎样？什么事？你现在要给我订勾机是不是？你出来，你给我出来，要给我订勾机是不是？好啦，同学亲爱的 ，We are all amazed， 请容许我偷懒，我就简单分析，我把它们全部一起当动词啊。不过事实上，你如果要精要的分析是不能这样分啊。不过这样并不影响结构，我把它看成动词，重点在于这里是介系词，对不对？介系词后面缺什么？告诉我，一定要哦，不是可有可无哦，一定要有受格，对不对？这个受格就是先行词。我们对于
这个东西很压抑，对不对？我有复数，我们对于这些东西很压抑。什么样的东西？就是它所带来的东西好压抑哦。它带来什么东西啊？我们觉得很压抑。Which she has brought。这后面同学很简单，你要修饰它，对不对？所以这是一个形容词子句，这很完整。可是我现在发疯，我就是不要先行词了。我不要先行词，不要先行词，马上会出现一个状况，就是你这个句子没有受词。很简单啊，句子没有受词，对不对？你就把后面那个子句啊，从形容词句改成什么子句就好了。从形容词改成可以当受词的那个叫做，陈望大声一点，名词子句。所以老师很简单 ，the thing 不要 which 往下抄，你疯了吗？你什么时候看过名词句用 which 的？对不对？名词句我刚刚讲过，只有3种：一 that， 2 if whether， 3 when where how why 跟 what 还有 who， 对不对？看你缺的是什么。我们对于它所带来的东西，所以嘞 what， 你马上这一句啊，就不是形容词句哦，这一句叫什么子句？名词子句。OK 吗 ？OK 好 ，what she has brought。我等一下要叫小孩动手写，等下叫小孩动手写，写子句啊，没有，这一堂课抽验 OK 我才让你下课，好不好？为什么你们对考试这么的没有自信？听到老师要考试不是哦，太棒了，老师要考试，我来秀给老师看我很强。没有啊，我要跟你们讨论的是3言成，不要觉得只有3言成才可以摇摆，好不好？对不对？为什么要这么看低自己？你应该是我来试试看，可是写错 not big deal 啊，写错就写错 ，at least you tried， 你试了。我觉得比犯错更可怕。我常常讲，比犯错更可怕的状况是不敢犯错。我觉得不敢犯错最可怕。你什么时候上我的课写错，然后被我没有吧？我就偷出去打你，爸妈都不认得你，是不是？当我这样讲我是针对你，不要开玩笑，我针对这个状况，因为。第一个，你必须要知道一个班坐这么多小孩，对不对？说同学来，请看第几题，第几个选项，大家会睡着。你上课要 drama， 你上课要生动。所以当我讲说打到你爸妈都不认的时候，我是开玩笑，你不要去跟你妈说，妈，老师说要打我，是不是？不要这么玻璃心 ，OK？ 第二个，当我这样讲，我只是要怎么了吗？我很怕玻璃心的小孩，不是跟你讲过吗？我没有办法跟玻璃心的小孩 handle 我有举个例子啊。玻璃心吗？我不是举个很经典的例子，有个老师跟我很熟啊，一个生物老师这样子，然后他上课啊，对，然后他们讲到胎盘这件事，然后那个学生就在底下跟他讲说，老师你知道胎盘可以吃吗？然后因为他是男老师，他觉得很恶心，他说你有病吗？然后他讲你有病吗？那女的就哭了，然后他还去楼下投诉他，说老师，然后我好怕这种小女生就青春期你知道吗？就是生理期来的人，很怕玻璃心，我真的会怕。你有病吗？马上被投诉，马上就流着眼泪，胎盘，我无法接受吃胎盘，胎盘是身体的组织，你们知道吗？它是用组织这种东西是不能随便乱吃，你会随便吃人家的肝吗？不会嘛，对不对？吃什么？吃什么？支持吃什么？支持死刑。支持死刑吗？各位，我支持。我告诉你，我超支持，我支持死刑。我告诉你，我支持你在台湾支持死刑，支持死刑，不要逼我。老师，你支持吃屎吗？看人好不好？我跟你讲，我事实上只要今天有个立委跳出来说，我推动一个法案修行，我不管他怎么挡，我绝对把我的票投给他。只要他站出来说，我现在要推动一个法案，就是你在台湾，只要你干了什么事，我们就这样对你。就是比如说郑捷，对不对？对，没错，你强奸犯是不是？好，我们就你这个屁股洗洗，赶快去就是你们要赶快进监牢。我跟你讲郑捷是不是杀人，对不对？他怎么杀？是捅很多人，对不对？那个 Carol 他就说
因为我想死，可是我不敢自杀，所以我只好去捅别人。What the fuck？ 在讲什么啊？我跟你讲，圣杰这种人就是抓到之后，对不对？他看他捅多少人，算一算几刀，对不对？我们就轮流，有没有？就是找一个刽子手，有没有？就捅他，有没有？先捅他的肩膀，然后再捅他的手，再捅他，反正捅不会死的地方，捅到最后一刀，再直接插他心脏，然后直播，你看谁敢犯罪？你就看谁敢犯罪，强奸犯是吧？是不是？我们要把他抓到监狱里面，监狱什么？监狱什么都没有，大哥最多，我们就派一对大哥。我跟你讲，你立这种法案，我看台湾谁敢犯罪？我看台湾谁敢犯罪？他也不直播，大家都立刻去换 HD 高画质的电视了。真的啊，你不觉得？我真的觉得台湾很可笑，台湾是一个可笑的国家。你如果在国外待过，你就觉得台湾非常可笑。台湾是一个没有民主法治的国家。你看那个今天有个宣判，然后讲那个宣判就好，我看了真的很愤怒。我怀孕的时候我老公不准我看台湾新闻，他说他会暴怒，胎教很差，你知道吗？真的，那学生问候我的方式就是老师最近看新闻有暴怒吗？有没有？就是很教3年的学生都会这样问候我，爱徒也都这样问候我啊。我跟你讲，我看了真的会暴怒那个不是有人去开阿巴契有没有？有啊，台长。全部无罪。那给钱啊？那你给？我刚才不是给钱而已啊。那个老奶城他爸官多大？他这些干爹们，对不对？不是，全干爹全部都星星的啊。我跟你讲，在台湾标准就是有关系就没有关系。有关系就没有关系，我现在对台湾的司法跟法律很失望。我跟你讲底下做这些人，有些人竟然会念法律系，我严重的警告你们就是没有那个屁股就不要吃那个泻药。看到马上快5岁。我不会犯法。进了厨房，等一下我强奸罪是？进了厨房就不要怕热。我跟你讲你将来那个法律，如果你有幸考上司法官跟检察官，麻烦你硬起来，有点 guts， 好不好？对，要有点 guts， 你不要当了司法官然后在那边收钱，我真的现在不能讲脏话，不然我就屌脏话，真的瞧不起你，真是他妈的瞧不起你，好不好？对啊，你当了司法官，你应该是正义的化身，你在那边收钱是 what the fuck？ 你可以犯罪，那我们就判你。你考上再来说，这话讲那么大声，你以为司法官那么好考是不是？司法官很难考啊！我跟你讲，底下一定会有人这边幻想，我高2就有班，我高2班就是很想，有些人想念法律系啊。我跟你讲，当法律系是要 guts， 没有 guts 的洗睡，念别的，好不好？啊，什么东西？去卖卤味好了，我觉得啊，什么东西？真的啊，我是说真的啊。你们都高1对不对？我告诉你，很快高2就要选组了，再来高3你就要学测，你要想一下你要念什么科系，这个东西不会离你很遥远你现在赶快想，我每年都对孩子的科系选择感到很压抑。我有讲过嘛，我今年有个学生，女生很正看起来很漂亮，她跑去念心理治疗科系，有也不给你看啊，心理治疗。我需要他心理治疗。你需要这就是心理变态，你要看你需要的是医生吧？他就跟我说，他后来念了心理治疗。我说，你知道这个科系很 tough 这个科系你要心理素质很强，你才能够抵挡这么多的负面情绪 ，negative 有没有负面的情绪？我说你受得了吗？他说他尽量。我觉得这个不是一个快乐的工作，你知道吗？美国那个大学的选修，它很多科系是学士后的，就是比如说医学、法律这样子。然后老师之前大学的时候也有修过法律，我后来决定这不是我要的，你知道为什么吗？你知道在美国你念书都要去实习啊。我跟你讲很简单啊，你今天就去法院坐一下，你就发现你坐在后面啊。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法律是最后一道防线，解决不了的事情才用法律解决，对不对？你去法院坐一下，那法院都在干嘛？刑事的就算了，刑事的太暴力，我们看民事的就好。这边财产啊，有没有金钱纠纷啊？夫妻离婚的，夫妻在那边分财产跟小孩监护权，坐在后面就难过。这个工作本质 ，it's not a happy job， 你知道不是一个快乐工作，所以后来觉得我不要做这个，我不喜欢这个主修，不快乐不开心的。我跟你讲，解决不了这个世界上没有办法可以解决的事情才会上法院，所以基本上跟法律有关的东西就不是开心的东西。所以我真的觉得念法律，你八字要够硬，八字不够硬不要去念法律系。我是说真的。我现在讲的这东西你很快就会用到，因为你高2就要选组了，你高2就要选组哈。那是什么东西就是要决定要念社会组还是自然组，要念2类组还是3类组，要当医生还是要当工程师这一种，你高2就要选。我再来要干嘛？What do you want to do in the future？
你再来想干嘛？这很重要，我不是跟你开玩笑的，好不好？卖卤味，卖卤味也不一定啊。这个班我有讲过吗？我第一个同学啊，有没有私人长久2000万那个有没有？人生很多事情不是读书决定的，人生很多事情不是读书决定的，但是你没有读书这样才能，你就一定要有别的技巧 skills 补上来，我觉得这很重要啊。如果你没有别的才能，比如说做面包之类的，有没有？我劝你还是好好念书吧。做面包没怎样，我不是常讲吗？吴宝春1年年收好几亿耶，人家做面包卖到好几亿，你在笑屁啊？做面包啊，做面包。隔壁是谁啊？我跟他不熟。你有没有发现我讲的重点？行行出状元。你不想念书 OK， 你来做面包，可是你面包做的像样吗？面包做也不像，你还是回去念书好了。念书轻松多了，念书轻松多。你不想靠脑袋赚钱哦，等你出了社会，你就会发现靠脑袋赚钱是最轻松的。你不想很简单嘛，二分法，你不想靠脑袋，你去靠劳力。劳力是不是就很困难？面包就是劳力耶，面包是劳力加技术耶，加技术。工地那更不用说。我现在只要劝你们哦，好好读书。我不管你们读什么高中都一样，什么高中都一样，好好重新念书做人就对了。5科都很重要，5科好好读，数学好好算。数学脑残告诉你这句话，数学很重要，数学好好算，真的。英文好好背，英文这种东西就是你一旦放掉，你就不可能再喜欢它了。你知道为什么？你一开始最简单，大家起跑线起跑哦，刚好现在开始冲2级跟3级、4级，你在那边放着不背，等到你发现2级你已经输人家已经在背3级了，甚至在背4级了，我告诉你就来不及了。你发现2级你都不想追了，4级你会想追，大家背的单词已经比你多那么多，比你难那么多的时候，你想追，我不相信。我跟你讲，这英文就从头就要抓好，从一开始就要抓住。你知道我这意思吗？你们都有课本吗？你不见得来补习。我说真的，你学喜欢再来，但是你都有课本，对不对？我想从今天开始回家打开，疯狂的开始背，就是比背单词而已。等一下你写过考卷你就知道了，你等一下写过考卷就知道当文盲有多痛苦，对不对？没有啦，我今天应该很 nice 吧？我看一下，我觉得我出的很简单啊，还好啦。我出的很简单啊，等一下写写看就知道。真的吗？很 nice 好不好？保证你班平均有60，保证班平均有80，对啊。没有的话怎样？你要怎样？你出来！你有意见是不是？你就我刚刚提的那个法律的提案怎么样？我觉得好棒哦，超赞的。我跟你讲，不赞成的只有2种，一种是心虚，2种是身上有屎，你知道吗？就是心虚的意思，就是心虚啊。你心虚，你就准备犯案，你才会不支持这个法律啊。如果你心里是一个善良的老百姓，你没有打算要犯案，你应该支持这项法律啊。对，台湾就是以牙还牙，以眼还眼，对不对？强奸犯就真的我赞成。我最强奸回来了，就是找男的去强奸他是。对呀，找他长怎么样？有道理耶。如果是鹰眼呢？100次。对啊，我觉得欺负2种人的人，就是小动物跟老人小孩的人，对啊，我欺负小动物我没有办法忍耐，欺负小动物的啊，对啊，你知道吗？在美国如果你欺负小动物，隔壁邻居报警啊，警察会直接把你上铐带走因为他们的小动物是一条人命你虐待动物是上手铐，当然啊，狗咬你的时候那看情形啊，就是你打那种就是吉娃娃之类的那一种，警察上铐直接带走。我不是跟你们讲过吗？有东方爸妈去美国带着小孩小孩不听话打小孩屁股隔壁那个餐桌的爸爸妈妈立刻报警，警察马上来，马上把爸爸妈妈抓走游客我没有讲过吗？我没有讲过，真人真事啊，就是你这件事情台湾人他带小孩小孩这边跑来跑去吃饭不好吃，打2下屁股对不对？隔壁妈妈手机拿起来立刻报警，警察马上就来了。你是观光客，这样抓去关了，当然不会关，就是抓去，然后要保释，保释就要钱。美国保释金不是开玩笑的美国保释金不是开玩笑，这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国家。我没有被抓过，我看过，可以吗？真是的啊！老公什么老公？你才被抓，有点强奸犯的样子。开玩笑的。好了，不要闹了，不要闹。你没有看过什么叫一脸强奸犯的样子？有些人看起来就是。好了，我们把答案对完了哈。好了，再开心也只有5分钟，等一下就知道。是的，来26题 ，OK， 亲爱的，在黑板上就是先行词不要，你就没有受词了，对不对？没有受词，后面就不能接冠带。
没有说的怎么办？直接给他一个句子当受词，什么句子？名词子句。What she has brought， 她所带来的东西。因为你不知道她带什么，所以它是目标不确定，有各种可能，所以大家用 what， 这么清楚哦。好，27。He's a hard-working boy. He writes down all that. 我麻烦你背起来好吗 ？All that。All that 是固定的 ，all that 叫全部，就等于一个字 ，all that 两个字变一个字叫做，答案就在黑板 ，all that， 它只是把这里改成 all， 把这里改成 that， 一样，先行词加关代的观念，大家懂吗？来，我帮你句型分析，因为有人嘴巴张得蛮大的 ，he 写个 s，writes down 写个 v， 写个 v 了吗 ？o 写个 o。A-L-L 写个 O， 他写下了全部怎么知道开始解释，对不对？从 that 打一个中括号，打到 home。That the teacher says 到这里就好，后面都废话，到最后后面都不要看。That the teacher says 我分析给你看哦 ，the teacher 写个 S，says 写个 V。同学有 S 有 V， 你缺什么？你缺 O。That 就是 O，that 就是连接词，这样懂吗？所以它是先行词加关代，先行词加关代 ，O that 够清楚吗 ？O 是先行词 ，that 是关代。那一样啊，同学，一样的概念，我一次要把先行词拿掉，没有 O 就不可以 that， 这样懂吗？没有 O 就不可以 that， 因为它不再是关代子句哦。你不要以为 O 拿掉留变成名词子句，你的中文语义要变成他写下老师所说的内容是不是很宽？是不是不确定？用 what the teacher say， 这样懂吗？够清楚吗？够清楚哈！我上课都一直看你们的表情哦，这是小班教学的好处。谁这一题不懂，我马上就可以处理，那懂吗？陈旺，你懂吗？OK 好，来我们翻过来，答案就是 what 翻过来。还有2题跳过去了，刚刚觉得很难爆了，现在是不是觉得很简单？17跟18。17跟18写对才能下课休息，快！那个一路很开心写 that 的，该改答案了吧？很开心一路写 that 的同学。很好，我看到有人在句型分析耶，好孩子就这样养成这个习惯。我看到有人写这一题的时候在句型分析。你不要以为哦，我上课跟你们上完课，下课我就回家。其实我下课有时候会想你们，就是想要你们状况。我刚刚都没有意识到我叹气是他跟我说为什么叹气，我下意识我就看到你们在写这个啊，我就想到他，因为他刚下课，我心里觉得很沉重，我很想帮他，超想帮他。我不知道，不要跟我对号入座，我很喜欢他，他是一个很棒的小孩，很努力，我觉得他很努力，我心里就有点沉重。我对于那种哦，我跟你讲，这种小孩近年来很多，那数学很强啊，英文很烂的 ，I don't know why。好了吗？我要检讨大得斗，我要检讨咯。好，小嘴嘴给我闭上咯。来 ，That is a theater. That S 写上去 ，is B 写上去 ，the theater。就算你没有上过暑期衔接，你也该知道了吧？就该给我讲说受词我要打小孩了。助词补语，一家戏院，哪家戏院
同学空格打一个括号到最后一个字。事实上，你先不要动笔哦，我现在念的不是标准答案哦，他们就是在大家戏院看《The Phantom of the Opera》，《The Phantom of the Opera》画底线。什么叫 Phantom？ 鬼魂叫 Phantom，Opera 叫做歌剧，所以这叫做歌剧魅影。好，中文叫做他们就是在这里看歌剧魅影的谁？开始看后面那一句 ，Jonathan and Christina， 画底线写个 S。好 ，So 给我写个 V。The Phantom of the Opera 画底线写个 O。亲爱的，如果你的句子长这样，是不是 SVO 都有了？你给我好开心，给我填 which， 给我填 that， 他开始康吗？你不缺主词你也不缺受词你给我那么开心填 which 在填什么东西的？你了解到这个意思吗？ which 要么就是受格，要么就是主格，对不对？你都不缺，写那么开心在写什么的？所以它一定有缺，对不对？它事实上本来应该少一个字，你不要动手，应该是 Jonathan and Christina saw the Phantom of the Opera at， 后面是应该打一个 at 是介系词嘛？你写了 at 是不是还缺 o？ 所以这个是不是还可以写 which？ 可是它没有 at， 发生什么事 ？at 被抓到关带子句的句首了，所以这一题你有两个选项，要么就 at which， 要么就一个字叫做 where， 够清楚吗 ？at which or where， 够不够清楚啊，小孩？够。为什么我用 at 不用 in？ 确切的地的。好，再来，同学，第18题 ，I really appreciate 这个字，即使你只上我一堂课，你都该背起来。appreciate 我们那本讲义是不是有 ？appreciate 欣赏、感激有吗？是这一个班吗？给我装死，等一下我翻开看看。appreciate 的话底线感激，我真的很感激，从空格到这个字打括号。同学 ，I 写个 S，appreciate 写个 V， 对不对？你有 S 有 V， 你缺什么 ？O， 你的 O 出来了没有？回答我啊，出来了没有？没有，所以这里是关带子句还是名词子句？回答，关带还是名词？你有 S 有 V， 没有看到 O， 你是不是要找 O？ 谁才可以当 O？ 名词子句还是关带子句？名词子句，写上去啊。那个从空格到 me 是名词子句啊 ，O 不 OK？OK 好，所以 You have done for me， 我感激你为我所做的一切。我不是讲过你所怎么样，就这个自然的一个字 What you have done for me， 我谢谢你为我所做的一切，清楚吗？够清楚吗 ？OK 好，他们已经等不及要冲进来了。那我们休息10分钟，待会要考收心操了哈，休息10分钟。
我要很认真的跟各位说，你要谢谢你的爸妈努力工作，让你们来补习，不然你们就亡档了，你们知道吗？不然你们真的亡档了。我现在看这人都是亡档哎，我必须要认真的跟你讲哦，完蛋了，亡档了你们。啊，都停笔了，都停笔了，都停笔了。你知道吗？我刚上那个5点半那个班的时候啊，然后我就看他们写考卷啊，我就忍不住叹了一口气，我自己都没有发现。然后他问我说：“老师，你为什么叹气？”我都没有发现我叹了一口气，你知道？怎么老了？你才老了！我跟你讲哦，我每年都教很多学生，我每个学生应该都是用100在算的。我不想透露年纪，但是我老实跟你说，我从教学到现在，我看的学生应该用千了，用千在算，好几千。教了10年啦。我要跟你讲哦，我刚刚那个30年先叫他回退他学费，我不想下礼拜再看到他，讨人厌。快30这怎么了？快30不是人呐、真的很不会讲话哎！你知道我另外一个班，我讲到什么？我讲到说，我知道说我念那个国中的时候，他们说那大概是5年前吧，老师这样，超会讲话的，是不是？跟你这种一比了。老师说是无知的吧？我是说实话。我跟你讲哦，我有时候我承认，我承认跟年纪大有关系，可是我这种真的会忍不住，我自己没有意识到我做，我就会看到学生我会叹一口气，就是我要把监视器拔掉围殴他，你们有没有意见？我是说真的哦。因为我看着你哦，不是想围殴，我看着你虽然是高1，对不对？可是其实我心里都在想你高3的样子，因为我每年都教高1、高2、高3。然后我看着你们叹一口气，不是因为你们很惨，差不多了。因为我刚上了高2，我刚好跟他们讲，我刚上了高2，我的高2班呢，今天被我留下来写作文。你们高2也会被我留下来，我不会让你回家的，因为哦，那个作文发回去写哦。真的是有病，你知道吗？怎么可能高1作文写这么美？那一看就知道花了2、3个小时，翻了无数本字典，有没有？然后写了很多美美的句型交过来，我一看就好了，我还是改啊。但是我知道这个不是你真实的实力，真的，他们都这样。我想说，这作文这么美，有病是不是？但是我跟你讲，高1我让你心理调试有写作这件事。高2大家就见真章。高2就是下课之后留下来写半小时再走，你们班的时间我会再调整。但是高2我不会让你回家写作文，因为你知道学测哦，同学学测考多久？你们知道吗？大部分同学考学测对不对？学测只考100分钟哎，你扣掉那72分的选择题之外，你猜你有多少时间写作文？30分钟哎，你30分钟要给我交出一篇美美的作文哎，你知道吗？30分钟。你如果没有从高2开始练，你以为你天生神力，高3突然办得到是不是？你办不到。我跟你讲，那个高3的啊，那个高3的不是新闻，那个高3的，高3被我留下来，同学第1周留下来写作文，他们高3都会开写作专班，因为不开写作专班哦。我跟你讲，我只能说，我每次开这写作专班，我都跟他说，回去要感谢你妈、你爸来上补习班。我说这种学测作文，如果去上学测考场，就是5分以下，我跟你保证，如果你没有补习的话，就是5分以下。然后我从高2开始看，我就觉得，我真的忍不住叹一口气。如果你们有空的话，等一下可以借你们传阅。就是我随便找一张，我把人名遮住，我随便找一张。我看的心情是很沉重，因为回去这些作我要改，你知道。我每次都跟那些班主任说，哦，看你们班的作文，我要精神慰抚金。我真的觉得心里受到很大的打击耶，就是看这种作文像是我画画的。上面还写什么某某少女神，有没有？我心里很难过，我真的很希望能帮这些孩子。我跟你讲，这些孩子我知道有些人很认真哦，可是我知道他尽力了，我把人民我的重点不在人民，我的重点在于还要把第一行是题目遮掉，这样，这写了30分钟，高2，心里真的很沉重。我的重点哦，不是在于人民，我是要跟你讲说，高1不努力，高2会有多惨。就是老师给你30分钟，你只能写3行，我心情很沉重。我跟你讲哦，如果今天我没有责任感啊，我就上课来，反正我上课就是发挥我的100分水准，我发挥完我就回家。你们要不要念书不关我事，可是我不是，你知道，有时候看你们成绩，我心里都会觉得很沉重。尤其是哦，我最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大量遇到那种数理资优生。
就是那种段考数学96，然后英文36的那一种，好多哦。我跟你讲那一种哦，高二才来。我跟你讲高二才来我都歪腰，通常高二来我都觉得很惨。我跟你讲高二来的不会是资优生，资优生高一就来了，高二才来的一定是，你知道吗？家长都会讲一件事，有时候你就跟他，你暗示家长说这小孩很惨要补习，他会说出事再来，出事再来就来不及了，好不好？出事再来，我那高二来，我那个之可怕，因为他高一整个放掉了，你要从高二开始拉。我跟你讲3行算客气，我给你写1行的都有。我要很沉痛的呼吁你哦，真的是沉痛。你们班的选择有几个写的还不错，可是你看看你那个翻译，你看你那个翻译像样吗？有没有？字连字要拼对，有些都有困难，对不对？因为你不习惯用手，为什么不习惯？因为这不是你的错，因为会考不考，会考不考，突然学测指考要考，突然统测要考，对不对？陈旺，你给我好好写，你不要连 travel 都给我拼错，我看你的脸就是 travel 给我拼错了脸。我跟你讲，我不是开玩笑的哦。前2年哦，那个某个媒体啊，他做了一个调查，他去查师大附中台北前3志愿，对不对？他把师大附中应届的高一生叫过来，然后叫他们拼 umbrella， 拼了10几种拼法，umbrella 你知道 umbrella， 只不过多了2个母音，这样乱拼10几种，这是真人真事。所以你不要觉得那个会考考 A 的都很强，那会考考 A 这样用手写写看，乱七八糟。我跟你讲哦，这个算客气哦，我没有刁难你，我出的那个题目啊是你们高一第一次段考啊，加上我们最近在上的东西，有没有字句？我刚刚绕一圈没有全对的啊，应该讲没有能看的，这都很惨的。还有那种明明我觉得程度还不错，上课写选择题很 OK 的，叫他手写就乱七八糟，也有啊。那不是你的错，那是教育制度的问题。因为高一的时候，他国中哦，对，都不是我的错，对不对？Anyway， 我跟你讲，高中我不想，累死了。就是如果有空，我只想去 shopping 跟遛我儿子，其他我都不想。对啊，就遛我儿子，就是推车，宝贝，我们去逛街这样。你才是狗啦 ，what the fuck！ 你是从小被带铁链在路上走？我帮你拨133还是113？遛小孩怎么会？遛小孩表示是心肝宝贝的意思啊！我儿子超爱被我遛的，好不好？你每次跟他说，宝贝，我们去逛街看车，他马上就要，好可爱。他现在是人生最可爱的小孩，就是1、2岁的小孩 ，toddler， 你们认识这个字吗 ？toddler， 那是你，不要诅咒。他现在是 toddler 就是 baby 在 toddler 在是 child， 就走路摇摇晃晃。对，讲这个字啊，不是这个吗？我现在不讲啊，摇摇晃晃啊，讲话讲不清楚，然后就是很可爱，也不太会表达，我真的觉得他可爱到炸。我跟你讲，可爱到炸啊！我跟你讲，我昨天坐在床边滑那个手机，我儿子啊，他在床上那样摇摇晃晃的玩，他走过来从背后这样抱我，妈妈整个都融化了好吗 ？Anything for you, baby， 超可爱的啊！什么？你就会觉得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可爱的小东西啊？怎么可能 ？How come？ 怎么可能？真的啊！马当，我打他没有意见吧？打他没有意见，真的。好啦，要认真啊！我是对你们就是觉得很爱你们，可是又觉得很沉痛啊。因为每年都有孩子不听我话，我每年都要这样讲啊。听我的话就是那几个啊，不听的还是大有人在。我讲过啊，上我同一个班有段考90，同一个班段考90跟段考20，他都在我同一个班。我不跟你讲是谁，你干嘛一直讲是谁啊？你后来一直要逼问是谁啊？是谁根本不重要，最好你不要是那个20就好了，好不好？我们来对答案喽。我来对答案喽。我跟你讲那个想试图用中文翻译写英文考卷的，不行，很惨。第一题就全班共估啦。第一题的答案是什么 ？B C 猪 A B， 再一遍 B C 猪 A B， 超爽的。全错的举手，真的假的？崩溃，已崩溃，有没有？已崩溃。云珍，你是开玩笑的吧？云珍，你是开玩笑的吧？注意那一排被诅咒，大家不要坐那一排啊！那一排被诅咒了。Oh my god！
来，再来6到10。是程度吧？跟参与有我有预感，我这3年会很难过，我有预感。我看还是回家让老公养好了。啊，每年都在教育热忱与那个之间挣扎，实在是哎。好，来6到10 ，B A 猪 B C B A 猪 B C， 精彩的来了，同学，好了吗？亲爱的 Johnny 已经自暴自弃在墙壁，Johnny 自暴自弃已经在墙壁上画画，哎，乱画要赔钱啊！我跟你讲，Johnny 自暴自弃了，我的天哪！啊，精彩的来了，文艺选填，精彩了！你信不信有人从第一个就爆的？从第一个就爆，我不想看，你不要这样逼我。11到15 ，B C G E J， 哎呦，16到20 ，A I F H 猪。阅读测验总爱全对，这边阅读测验智障低能好吗？来21到30，21到25 ，A C B 猪 C。正面最漂亮。你们可以算一下分数给我看吗？然后这样上电话。你们又要题目少，又要配分，我哪有办法？我本来想出50题的啊，我想出50题，你们应该崩溃吧？我觉得可以加分啊，100啊，不然呢？没有，以后下面是加分，超棒的。有没有不用加分就80以上的？100，4分哪是要问几次啊？暴怒，到底几分？到底几分？有80以上的吗？做梦是不是？有没有70？有70以上的吗？嘘，有70以上的吗？有70以上的吗？1只哦，2只哦。哦，有没有60以上的？哎呦，不错呢。哎呦，这几只第一次段考应该会及格。第一次段考应该会及格。不是，来，问问题。我跟你讲哈，你现在很开心，是因为这是收心卷，这不是正式考卷。如果这是段考卷，你笑得出来吗？有70就感恩了。对啊，一中应该有70要感恩。对啊，来吧。来，我跟你讲哈，怎么办？我有一种虚弱的感觉。啊，就有一种，唉。你问我怎么知道去哪里吃？你们班是怎样？你们班是心神丧失了，是不是？心神丧失，已经就是发疯了。考成这样这么开心，你们数学考了吗？好了，我3秒钟内如果不要听到声音，我要开始专业了。高质感。什么？高质感？当然 ，of course。你们怎么笑得出来？我真的很怀疑耶。我现在很忧心耶。本来今天是礼拜6，你知道 Saturday， 他讲 Friday， Saturday，
要开心回家看电影跟睡觉。我现在怎么睡得着啊？那一叠作文放在旁边，叫我怎么睡得着啊？唉，只能看着我儿子睡觉了，真的，稍微安慰一点。我拜托你们好不好？志奇的脸书啊，我们现在不是有加我脸书吗？志奇的脸书不是有一个同学不是已经在背7000了吗？对不对？已经在抄那个7000单，要用手抄7000单开始背了。对啊，手不会酸，真的。我跟你讲哈，我们办1中了，对不对？哎，今天少一个人，洪家俊嘞？洪家俊，他去录影 ，OK， 好。我跟你讲，1中的我跟你打赌，现在有人 right now 已经在背7000了，那个7000已经拿着开始在背了，连背字典的都有，真的。好，我要认真的检讨咯，好不好？不要再开玩笑了，这是一件严肃的事情哎。我看你的分数，我笑不出来，你知道吗？你72啊？哎呦，还不错呢。好，来对一下。同学，我先讲第一题就好，第一题全班错光光了。同学，我老师我真是 A， 所以我选 A。10 worked as， 给我圈起来。听起来在骂脏话有没有 ？as 中文给我写上去，当做。他当做什么样的身份 in a factory？ 他在工厂当做什么 ？A 第一个就划掉 ，A 选的不亦乐乎是怎么回事啊 ？Machine 叫什么？机器啊，他在他在工厂被当成机器在工作，不是吧 ？AS 你写的当做对不对？后面写了呀 ，AS 要加什么 ？AS 要加身份，机器怎么会是一个身份？对不对？你看的是中文，我看的是文法。AS 加身份啊。The man is well known as a singer。那个男生是一个举世闻名的歌手，比 known as 加身份，第一个画就是 A 叫 machine， 对不对？我跟你讲，同学，如果你认识 A， 你 C 应该要认识 ERY， 圈起来，一个字的词类变化，如果是加 ER， 听好不是 AR 哦，加 ERY 常常是集合名词。加 ry 常是，对不对？好 ，machinery 叫做机器设备，这是一个集合名词啊。一看这两个一起划掉，答案应该在 B 与猪中间差一个，对不对？同学 ，B 与猪哪一个是形容词？两个都很像，对不对？我们先讲 B 好了。你看一下拼字哦，一个是 M1， 一个是 MA， 不要给我乱拼哦。一个是 M1， 一个是 MA， 不要乱拼哦。好，我先讲 mechanic 正确答案 ，mechanic 叫技工，不是庙里那一个 ，OK， 是技术的技，工程师的工，技工 mechanic， 这是一个人。A 到猪只有 B 是人 ，mechanic 身份，答案选 B。我跟你讲，你要第一题在考什么吗？一翻两瞪眼，就是你的识字量，你的单字量有多少？不会就是一翻两瞪眼。你再来段考会有大量这种题目，你看你要不要背单词？猪 mechanical AL 圈起来 ，AL 就是形容词，这个叫做机械的，答案选 B 呀。第一题不认识字，就这样。第二题有些同学学过，有些同学没有学过，我不怪你。我今天重点不在单字，我今天重点在文法，好，不是不要一直拼命问我单字，我今天想把文法搞清楚。同学 if 圈起来，这叫什么？假设语气。如果我可以洗手而不用 touching the faucet 叫水龙头，对不对？如果我能够洗手而不要去碰到水龙头 ，it would be great。同学，请问你，他讲这句话是不是用 quotation mark， 他是用引号？他讲这句话的当下有没有办法做到这件事情？没有。同学，引号代表是现在在讲话，所以你要符合现在讲这个假设语气的时态，对不对？如果我现在可以，同学，假设语气你们高中没有学，我不怪你啊。我就跟你讲过，这个是试试看啊，因为看版本有人第一次段考，有人第二次段考就会考到这里。假设语气，好不好？同学，假设语气我简单的讲什么叫假设？就现在没有，你才要假设，与现在事实相